怎么那么慢啊？等久了吧？是啊，都等了你28年了。姑伯，别弄了，先把面吃了吧。哎，你先吃吧，我不饿，我这还有一个螺丝就好了。弄不好就别弄了。你放心，肯定能弄好。你再给我点时间。好了，成败在此一举。姑伯，你是不是把店吼跳闸？对不起啊，夏弟。没关系，我已经跟物业报修了，报修完了店就来了。那个音响怎么办？反正那个颜色我也不喜欢啊，刚好换一个新的。怪不得你不喜欢我，我真是太没用了。其实你挺好的，真的。是我。我不是一个感情特别充沛的人，我觉得投入精力去喜欢一个人，得到的收益太小，风险太高，你懂吗？不懂。这么说吧，虽然我画了很多爱情漫画，但我和爱情并不熟，我还没有真正的谈过恋爱呢。我不知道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样的，又该是什么样。
小兰珠，睡醒了就别装睡了。你怎么知道我醒了？因为你刚刚笑了，而且你昨天晚上做梦也一直都在笑。我们是不是该起床了？今天就不上班了？我才不要呢。你要什么呀你？作为助理，我必须要提醒你，你今天和贺总还有招标会要开，所以我建议你现在赶紧起床洗澡换衣服。我让前台给你准备好早餐，你觉得行吗？不太行。那好吧，那你就继续赖床，我可起来。再泡一会儿，叫一会儿。上次你筛选出来的两家公司我已经联系过了，但宏图建筑觉得这个项目超出了他们的能力，他们明确表示不会参加招标。那吉通建筑呢？他们给的答复太暧昧了，时间不等人，我觉得我们应该找找其他公司。你觉得嘉业公司怎么样？嘉业？没有听过。是因为这个公司是去年刚刚成立的，他们公司规模小，跟我们也没有合作过，所以你不知道。但是我考察过了，他们公司虽然规模小，但是做事认真负责，也够专业。你觉得呢？我既然是讨论，就说说你自己的想法。是啊，怡人，我在之前的公司也接触过一些小的工程公司，有些确实不太行，不过有一些只是因为他们实在是没钱，规模比较小，所以接触不到好的大的项目，实力确实还可以。可是嘉业，你看依人也觉得可以，反正就是个招标，不如我们就给他一次机会，让我们看看他到底有多大的能力。好，给他们发一份表述。 OK， 没问题，那我现在去准备一下。哦，对了，怡人，这次的招标你和我一起筹备，回头我们商量一下标书的事儿。我怎么，我现在使唤不动你了？不是不是，放心吧，我已经跟方总说过了，方总已经答应了。我只是觉得这么重要的事儿，我不知道能不能行。你对自己怎么这么没信心啊？我可是一直很看好你的能力的。那好，那我就努力试一试。标书一周之内就要交给各个公司，不能耽误，所以最近可能需要辛苦你加班加点了。另外还要注意一下标书的格式，项目的细节和要求也要反复确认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可以随时来找我。我是该说你天真好呢，还是该说你装糊涂好呢？他不需要这样的变化，你根本一点都不了解他。开个条件吧，你要怎么样才肯离开方志勇？依人，你觉得时间 OK 吗？会不会太赶了？要不然你实在完不成的话，你提前告诉我。没问题，我一定准时完成。那就最好了。贺总，怎么了？我想知道你现在是不是还觉得我不应该留在公司，不应该留在方志友身边。是。那你现在，你是不是想问我为什么现在对你的态度
完全变了。坦白说，我之前针对你，一方面是出于公司，另一方面是出于我的私心。我喜欢方志友，很早之前就喜欢了，所以当时知道你们两个在一起的消息之后，我确实是有点接受不了。至于我说的那些话，你就当是我嫉妒你吧。你喜欢方志友？怎么，你不知道啊？志友没告诉你吗？我还以为你们两个之间的感情没有秘密，无话不谈呢。看来是我高估了你们之间的感情。他确实没告诉我，不过我相信他。要么他就是觉得你是他的朋友，要尊重你的隐私，要么就是他想这不是重要的事儿，就忘了说。不过这些都不重要，总之在工作上我会全力以赴，也希望贺总不要因为感情的事对我有什么偏见。做得还挺细致，足可以以假乱真。不多下点功夫，怎么骗得过方志友？家业只是一个空壳公司，虽然你找人做了一些假资料，但能不能骗过方志友，我不能保证。是否能骗过他，我也不自信，但我相信你啊。他对你的信任是别人比不了的。我知道该怎么做，以后我们还是少见面的好。贺总，我还是要提醒你一下，走出这一步可就没有后悔的机会了。我决定的事情从来不会后悔。我还以为你们两个之间的感情没有秘密，无话不谈呢，看来是我高估了你们之间的感情。方志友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虽然嘴上说着相信他，可还是忍不住介意。我要不要去主动问他？为了他，我已经在努力不说谎了，为什么他却瞒着我？午休时间到，来吧，商量一下今儿中午咱们吃什么。我觉得吧，新开了一家拉面馆，要不要试试？你打住好不好？你上次选的那个创意菜吃得我拉了一整天肚子，你已经被剥夺选餐厅的权利了。哎，依然，中午你想吃点什么呀？我随便吧。骆小八，你敢不敢再狗腿一点啊？这么快就开始巴结起未来老板娘了？要你管。行了，中午呢一共就午休一个半小时的时间，有你们这废话的时间午休都快结束，走吧。那走吧，那走吧，走吧，依然。走，好，快走。疯了！以后徐依然午休时间都归我，你们去吃饭吧。方总，方总，这是每天吗？怎么，有意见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您二位好好享用午餐。谢谢谢。依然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走。你干嘛？谁说要每天陪你吃午饭了？你这么高调，他们会嘲笑我的。他们为什么笑你啊？你为什么不能天天陪我一起吃午饭啊？难道他们比我还重要？还有啊。好啦，就当我没说。那方总，你想吃什么呀？你吃什么我就吃什么。真的？真的。就是这儿了。这不是超市吗？你先坐着，我去买。
我再去买。够吃了，快尝尝。来，你先吃。你尝尝，好吃吗？嗯。你记不记得，我去方圆面试的时候，你把我赶出会议室的那一次。你不会是要跟我算账吧？没有，那天我特别难过，特别绝望，也是这个便利店，我就拿着这个坐在那儿那个位置上，当时特别绝望，感觉看不到未来的希望，前途一片黑暗。对不起啊，以前不够了解你，所以才武断说你是一个小骗子。我也是，以前觉得你是个没有人性的灭霸，咱俩算是扯平了。我还有一个事儿想问。我会对你负责的。说什么呢？不是一般那件事之后都要说这个吗？早上我忘记说了。谁告诉你的？诗雨啊，他前段时间让我看了几部韩剧，我看上面都是这么演的。你以后别再看那些乱七八糟的了。我想说的根本就不是这个，你都把我的思路打乱了。好了，还有其他问题吗？我想问你，贺祖是不是喜欢你啊？那你怎么不告诉我？我是怕告诉你之后你胡思乱想，所以才没告诉你。那你喜欢他吗？你说呢？其实我知道这个问题很蠢，但我就是想听你亲口说出来，我才安心。不是，我就知道，逗你玩呢。你现在还学会撒谎了，还骗我？你不是说你不会骗人的吗？我这不是撒谎，我这叫开玩笑，你不懂。你知不知道你每次撒谎的时候都会摸鼻子？是怕变成匹诺曹吗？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不说了，尝尝这个吧，很好喝的。干嘛呀？外面这么多人。看见又怎么？这个很甜。甜你就多喝点。你也喝点。小弟，你的那篇不说谎恋人开坑局势很好啊，但是最近几回的热度怎么掉得这么厉害？再这样下去可不行啊！我去网上看了网友的评论，说你的爱情戏路太过于套路了，你要不要修改一下？哎，戏剧编来编去还绕不开36个模式呢，爱情不就都是套路吗？霸道总裁爱上我，霸道总裁不爱我。爱上之后就替你摆平一切，宠你宠上天；不爱呢，就想办法爱上，再把你宠上天，还能编出花来呀。再说了，
现在的粉丝不就喜欢看这些吗？才不是呢，现在市面上的漫画种类那么多，各式各样的设定都有，粉丝们的胃口啊早被养刁了。你要想写爱情戏码呀，那得接他们的地气，贴近他们的生活才行，过于理想的不可以的。接地气那就看自己的生活呀，看什么漫画呀？要不你去谈个恋爱试试。什么？俗话说得好呀，有体验才有感悟，有感悟才有灵感。你看人白茶猫狗双全，不然哪来的吴皇和巴扎黑啊？创作靠的是想象力，难不成写警匪片的还得抓俩贼啊？不是，关键你现在是灵感枯竭，我的大小姐。我不管，你再画不出点新意来，点击率再这么掉下去，咱俩都得喝西北风去。听见没啊？知道了，编辑大人。哎，你的水。谢谢。是笔呗。徐然，你是不是忘记了一件事情啊？什么事儿啊？忘记你有一个男朋友。都这么晚了，那你先回去吧，别等我了，好吗？你还赶我走？我没有赶你走，你一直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都没法集中注意力了。我也想早点做完它呀。谁在你面前晃来晃去了？玉文说的对，就不应该让女朋友当助理。我都不知道该夸你废寝忘食的努力工作，还是抱怨你工作太久没时间搭理我了。什么玉文？玉什么文？郝玉文。干嘛？你是在撒娇吗？撒娇可以让你理理我吗？我理，可是我这标书也得继续做呀。这个标书明天我再帮你做。不行，我答应了贺总今天要完成就得今天完成，明天才有时间改啊。好了，最乖，好好待一会儿啊。老板命令你下班回家。好，下班回家，快点帮我收拾。这就对了嘛，女孩子工作太久容易秃头。你怎么能诅咒一个女孩子秃头呢？你知不知道现在90后都开始植发？太狠。就提醒你一下嘛。对了，找个时间去见一下你舅舅吧，上次留下的印象不太好。好，我也不想让他一直误会你。
那等这两天标书的事儿结束，我就带你回家，好吗？工作还是比我重要。方老板，我这是在为谁工作，为谁拼命啊？为我，回家。贺总，这么快就做好了？本来昨天晚上就想给你的，但是做的还不错，连我都没注意到的细节也做了添加和修整。有什么需要修改的吗？没有，做得很好，比你刚进公司的时候进步了太多了。把这个发给四家参与竞标的公司吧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好看吗？李哲，问你呢，这件好看吗？是不是不好看啊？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挺好的挺好的，喜欢就买吧。那怎么好意思啊？你帮我找工作，还要送我衣服。你开心就好。那我再试试别的。礼物够多吗？你是不是紧张啊？哪有，我们没有紧张。你拉链开了。徐然，你又骗我。我这不是看你太紧张，给你放松放松吗？这么明显吗？主要是上一次弄得不愉快，我怕这一次又搞砸了。上一次是误会，这次又不是。郭淮，我又说什么话得罪了你舅舅，那可怎么办啊？那还能怎么办？像跟客户一样把你圆场呗。不行不行，绝对不能像见客户一样。这样吧，过会我要说什么不合适的话，你可一定得拦住我。实在不行你就打我。打你？对，我保证不会还手。就算我舅舅舅妈不喜欢你，也不是因为你不好，是因为我。而且我也不在乎他们喜不喜欢你，因为跟你谈恋爱的是我，又不是他们。但是这样也不行啊，毕竟他是你唯一的亲人，我要给他们留下一个好的印象。放心吧，我会好好表现的。嗯，走吧。来了。舅舅。伊人，快快快快请进。小芳，伊人来了。哎，快快快。哎。舅舅舅妈，给你们介绍一下，这是我男朋友方志友，也是我们公司的老板。哦哦，方总，你好你好。叔叔阿姨，叫我志友就好了。上次有点误会，这次专门过来道歉的，希望叔叔不要放在心上。我和伊人是认真在交往的。上次也怪我，是我没有说清楚，当时也没有做好见家长的准备，让你误会了舅舅。哎，别别别。那个依然，上次舅舅也没搞清楚状况，舅舅也有不对的。那个，别站着了，快快坐坐坐。一点点见面礼，给叔叔阿姨补补身体。哟，这礼物看着挺贵重的啊。依然呐，你也是有福气啊，我们也跟着沾光了啊。来就来嘛，还那么破费，快快坐坐坐坐坐坐坐。哎，那边沙发上坐啊。你们坐啊，我帮你舅妈多掂量几个菜啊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姐，
你们怎么在这儿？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男朋友，方志勇。你好，初次见面。见过了，近看比远看还帅一点。伊人，你真会挑。这是李哲，我的。你们认识？哟，哎呀，李哲来了呀！哎，阿姨，哎呀，真好。妈，你快看，这都是李哲给我买的衣服，你看好不好？哇，天哪，这么多衣服，太好看了，这个。哎呀，李哲呀，你真是有眼光。李哲呀，怎么买那么多礼物呀？太宠着我们家晴晴了。哎，留下来一起吃饭。阿姨，我就不了，我是送小晴过来的，这不还有客人吗？我就先走了。哎呀，什么客人呀，你才是我们的贵客，留下来吃饭，阿姨说了算啊。留下嘛，你不是说我妈煲的汤好喝吗？就是就是。哎，对对对对，都留下吧，你看今天正好小芳方总也是头一回上门。哎，你们都是年轻人嘛，有话题是吧，一起吃个饭也热闹，对不对？来来，哎，快快快，坐坐坐啊，坐坐。晴儿，你招呼着李哲。哎，你们聊啊。没事，我也想尝尝阿姨的手艺。付完了，谢谢。嗯，拜拜。哎，我就正常行驶了，怎么就变成我不会开车了？赶紧，那正路你家开的呀？我家开的呀。不让啊？怎么了？不是你不让，我们耗着呗。你别走，我别走。哎，谁怕谁呀？来啊！居然打架了，我赶紧的朝旁边挪一挪去。听见没有啊？哎，我就不愿意动手啊。看不起我娘了是不是？夏蝶，你谁啊？你是我的偶像，你知道吗？别过来啊！偶像，你别过来！我跆拳道、空手道都是黑带，警告你！你画我呀！你画我呀！神经病啊！我想做你新作品的男主角，我们一起去创作更好的作品，更好的作品！走开！你谁？不要！你画我呀！不要过来！啊！你画！别叫我女神！别叫我女神！干什么？住手！变态！停下！你不能动他！起来！抓他！他没救我女神！死掉！姐姐，别动！受伤吗？好了好了，别怕了，有我在呢。别动！你看他！快把他抓走！他是猥亵人的变态！他才是猥亵的！你们给我来一趟！我是在保护你！走！走！怎么样？还能走吗？快点！走吧。慢点。嗯。欢迎李哲和那谁啊，来我家吃饭。你们的到来令我们那个什么叫蓬荜生辉。蓬荜生辉。来来来。多吃点啊。嗯。嗯。那个鱼，李哲，是阿姨拿手好菜，专门为你做的。来来来，吃吃吃。方总，来。谢谢叔叔。没事。那个，哎，方总，你和我们家艺人是什么时候开始的？艺人以前是我的助理，哦，但是相处了一段时间，我就不希望他只是助理了。虽然我们中间经历了很多波折，但好在都过去了。哦，哎，你们公司是做什么的？忙不忙？我们公司是做建筑设计的，工作强度也是看项目。哦，是吗？李哲做的和设计也有关系啊，我们公司可漂亮了，而且接的都是大项目。你家里有几口人呢？你是不是独子啊？你什么学历啊？那个，舅妈，你慢慢问，他也得一个一个回答嘛。没关系，我第一次来，是应该介绍一下自己的情况。这样叔叔阿姨才能放心。嗯，阿姨，我家里还有一个妹妹，
母亲在我小的时候就过世了，父亲是个律师。哦，律师，律师好呀，律师动动嘴皮子就能赚大钱呀。是呀，阿姨，张嘴能杀人，闭嘴能救人，动辄有时候啊，还能把一个家毁得渣都不剩，的确厉害。啊？我妈做虾最拿手了，你多吃点。对对对，多吃点，多吃点。丽哲，你多吃点啊！你看，你对我们家小晴那么好，给她找那么好的工作，哎呦，阿姨内心非常的感激，真的。对对对。妈，我的命都是她救的，我俩是命中注定。你们这么说就生分了。啊？救你的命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哎呀，这晴晴，那个小时候春游，不是差点出事儿吗？不是小李救的吗？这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我怎么不记得？哎呦，你看你这个猪脑子，你什么事儿能记得呀？你连酱油几毛钱你都不记得。来来来，大家多吃菜啊！李哲，阿姨今天一定要好好的敬你一杯。你是我们家晴晴的救命恩人，以后啊，阿姨家就是你家，你想吃什么菜，尽管上家来，阿姨给你做啊。好，来，谢谢你，敬你。这是我的杯子啊。杯子拿错了不要紧，人要是认错了，后悔都来不及。人要是认错了没什么事儿，信错了人才最可怕，尤其那个人啊，可能还是自己最好的朋友。我只是希望我最好的朋友不再被骗了。一个骗子还有什么资格说这话？哎呦，不就是一个杯子拿错了吗？什么啊，什么懊不懊悔的，什么被不被骗的？嗯，那个小伙子，你要是不愿意上我家来看我和伊人他舅舅呢，你可以不来。你来了就好好的、高高兴兴的吃饭，对吧？你看你这样，大家多尴尬。舅妈，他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他心里是怎么想的呀？再说李哲招他惹他了啊？李哲是我们家的客人，对他再看不顺眼，你也不应该这个态度，把我们这些长辈都放在眼里嘛，是不是？他真的不是这个意思，您这么说就有点过分了。李哲是客人，可方志友也是客人，还是第一次登门拜访，他真的无意冒犯你和舅舅。如果我们在这儿让这顿饭吃得不愉快，那我们也没有继续吃下去的必要了。世界该停下了，目送欢呼如潮汐都落下，回到房间总自问自答，孤单总不声不响，却像张望笼罩下，身边越是安静，心越是喧哗。旋转木马，高楼大厦，繁杂着生活。有谁看见乐观背后有脆弱？有些心事只能在心里无声汹涌，镜子里的自己。